春暖花开，喜欢种菜的伙伴们该行动啦！让我们一起来培育春夏季菜苗吧。虽然各大 garden center、Costco 甚至 supermarket 都有菜苗卖，但你想种的品种未必能买得到。而且现在稍好一点的菜苗，一颗总得$4-5，实在是越来越贵了。我知道不少朋友都对育苗望而却步，以为很麻烦，但其实挺简单的，也很好玩。而且当你亲眼看着种子的萌芽破土，那种在短短几天就可以见证新生命诞生的欣喜是无法言说的。不信就请跟我一起来感受这奇妙吧。种子可以去商店买或网上订，当然最好的就是朋友间的呼唤啦。这各种各样的土可别挑花眼了，你要认准Potting mix or soil， 最好是不包含太多肥料的那种，比如有的上面写着几个月不需要 fertilize 就不要买了。这种专门的育苗土好是好，就是有点贵了，我觉得不太有必要。当然如果你不差钱就买它好了。自己最爱的呢是 Miracle Grow 的这种，可惜最近缺货了，我又买了这种。土和种子有了就可以育苗了，我今天就用最基本也是最简单高效的方法来演示。这个方法基本就是先把种子撒在小盒子里，等发芽以后再装入单独的育苗盒中。今天我们来培育两种中国长条黄瓜，还有一种朋友给的很好吃的青岛黄瓜，南瓜籽是我自己收的。小盒子呢就可以废物利用，我觉得这些塑料制品能循环使用哪怕一次也是对环境的一个小小帮助。记得先在底部扎洞，因为整个育苗期虽然土要保持湿润，但是不能积水。装在小盒子里呢是因为我自己感觉种子好像喜欢扎堆长。先呢铺一层厚一点的土，大概一寸的样子。然后把种子均匀地撒到土上面。再铺上一层土，记得一定是一层薄土。半厘米到一厘米就足够了。最后就要浇透水。其实底下的这层土是可以提前用水拌好的，否则的话你让土充分滋润的时间就可能久一些。我们用同样的方法20倍速快进一次南瓜和青岛黄瓜的育苗过程。简单吧。接下来需要把它们放在温暖的地方，耐心等待发芽。我把它们放在我家 porch 这里，非常温暖，但每天也有几小时的阳光直射，所以需要遮挡一下。在等待的日子里每天检查一下，需要的话给它们喷点水，保持培养土湿润。需要说明的是每个地方的春天是不一样的。我在加州 Hardness Zone 9B or 10A。 Alexa, what's the temperature right now? Right now, it's 64 degrees Fahrenheit. Today, expect a high of 71 degrees. 是的，我这里白天温度已经是20度以上了，我觉得达到这样的温度就可以室外育苗了。育苗第九天下午，南瓜就要破土了，青岛黄瓜几乎都出苗了，中国黄瓜二号也追赶了上来。
而中国黄瓜一号已经挺直了腰杆，这个时候就可以移到独立育苗盒里，给它们更大的空间好好生长了。每年育苗前，我都会把用过的旧盒子整理出来，尽量再多用一次。这个育苗盒是我今年刚买回来的，为了演示方便，今天就先用这个吧。首先呢，我们需要打湿育苗土，并且搅拌均匀，然后把土放进去。说实话，这种盒子呢还是小了一点，但好处是可以直接放进地里降解变肥料的。也有不少人是直接用这个盒子发芽，我过去也这样做过，每个小盒里放三四颗种子，有些一盒里一颗都发不出来就浪费了，有些呢一盒里又能发出好几颗，你还得分苗。所以我自己的经验是，像这样出苗了再放进这种独立盒子里，苗和盒子都能够物尽其用。这时候的小苗是最容易分苗的，再大了根就会缠在一起，分的时候伤到根系就不妙了。苗只要发出来了，没有意外都会成活，所以每个小盒就放一颗苗。刚移苗后还是要放在阴凉的地方，开始它们也许会发蔫几个小时，别担心，浇水过夜后一定会正常了。如果你那里晚上气温比较低，记得搬到车库或家里，或者给它们加个盖子，模拟温室环境，一两天后就可以给它们沐浴阳光了。像这样让它们长四五个星期，有至少三四片针叶才可以移栽到地里。具体的做法呢，请关注我以后的视频。如果你不想错过，请点击右下角订阅并按铃铛，这样你就会及时看到我的更新了。下面我们来看看其他种子的发芽情况。仅仅两天过后，它们就都可以移入独立育苗盒了。南瓜需要大点的育苗盒，我们就重复同样的移苗步骤。这次种子育出了这么多小苗，我自己家里肯定是用不了的，大部分都会送给我的朋友们。所有的种子都可以用这个办法来发芽，但有些可能需要等待比较久的时间，很考验耐心的。好在还有其他催芽的方法来缩短育苗时间，我会接着做视频给大家分享，比如植茎法、泡水法和破皮法等等。如果你想要及时看到我的更新，请点击右下角订阅并按铃铛，感谢支持刚刚起步的小频道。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也欢迎给我留言，我们一起来寻找答案。沐浴着阳光雨露的小苗很可爱，是不是？其实，见证它们成长，乃至收获果实，是更大的喜悦和满足。你愿意跟我一起体验吗？那就从育菜苗开始吧。